同一屋檐下，两人逐渐感受彼此的温暖。这明显是肺炎的症状，你先去交费拿药吧。这是5000块钱，你先拿着交住院费。遭遇困境，他该如何撑起这片天？学费加上杂费，一个季度算下来是6000块钱。要报就快点，咱们这个社区名额还是挺紧张的。您能不能预支我点工资？4000。行。就是我这鸽子能飞吗？看着啊，敬请期待《方圆巨镇同一屋檐下》精编版第2集。燕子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什么时候还钱啊？你们有完没完？你什么你？别装了，上回不就是你吗？有一个人欠我10几万，你帮我要回来。我这边呢，帮你找着英子。哟，不玩跟踪了，改名字了。你放心，我在这待着，我绝对不会伤害你跟孩子。你什么时候还钱，我什么时候滚蛋。以后你的活动区域仅限这个客厅。咱俩看谁耗得过谁。滚蛋！滚！出来！是不是给我下药了你啊？喂，保安吗？刚才那女的打电话说，看见她好几个晚上都在小区溜达，会不会和小区丢电瓶车有关？你这不敢瞎联系啊！我没偷车，我不是那个贼，我就是上个厕所。你看你们这个，哎，大姐，你要给我跑！大姐，我不是贼呀，大姐，我真没偷车，我没偷车。你看我就上个厕所，哎，兄弟，大姐，你要给我跑！大姐，我不是贼呀，大姐，我真不是贼，我就上个厕所。哎，兄弟，你别，哎，不是，你别打电话，你看我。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前面拦着他。兄弟。能不能别再逼我了。别敲了，家里没人。妈妈，我们要去哪儿啊？你就在家吧，我帮你看着吧。哎呀，你放心，我要想把你们怎么样，我早动手了。阿福，愿意跟叔叔一块玩吗？妈妈，你就去上班吧。
那你要乖，不许出去，乖乖等妈妈回来啊。嗯。哎，走啊，阿婆，回家去。妈妈再见。妈妈再见。啊。走吧，走吧，放心吧。这就是你开的小店？和我一个老乡一起开的。走，尝尝你的早点，看看你的手艺。我们不做早餐，要不然我陪您去那边吃点吧。在那边吃点，我还得把你给送回来。哎，那这么着吧，咱们改日行吗？行行，你先忙你的。好嘞，好嘞，走你，慢走。我家孩子还有一个男的，刚才给你的这几本换证，谢谢。
呀！你说哥哥亏的吗？啊，大哥，哪天我带你去我家看热闹去啊！谁让你带我儿子出去的？要真出点什么事儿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那也不能把他天天关家里啊！我养的鸽子，我还放他们出去遛呢。更何况阿福是个人呢。阿福是我儿子，我怎么养他跟你有关系吗？我怎么就关着他了？我告诉你，以后你要再带他出去，必须要跟我说。行。对，没有以后，不许你再单独接触阿福。没有以后，就跟你以后不上班似的。怎么了？哎，哎，这么冷的天你带孩子在外面吹风，成心的吗你？阿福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跟你没完。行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，看看有没有车。孩子胸腔有明显的水泡音，这明显是肺炎的症状。那怎么办呀？得住院观察几天，输几天液就能痊愈了。
你先去交费拿药吧。哎，好，谢谢医生。交住院费，我得出去筹点钱。多少钱？医院说准备10000，先交5000。你有吗？我就只有2000，都拿来了。行吗？你就帮我看会儿。你留在这儿吧，等我回来。想再找一个，你想我去公园干嘛呀？那你有什么要求啊？比方说这个什么工资啊、房子啊、年龄。我这都快50了，我又不是小姑娘，我有什么要求啊？身体好就行。房子嘛，有个地方住就可以了，主要是人好。你也吃，你也吃，在。好好好好好，你也吃，你也吃。哎哎。叔叔好。好点没？医生说有好转。这是5000块钱，你先拿着交住院费。不够我再想办法。拿着吧。谢谢啊。今天不上班啊？我帮你看着吧。不用麻烦了，今天请了个假。哦，那我先回去了。有什么事儿你再给我打电话。你还没我电话呢，我给你留一个吧。
大志，袁警官，你在哪儿呢？我这……行了，别我的了，你也赶紧回趟家，我现在去你们家了啊。袁警官，哎，你喝茶。行了，不客气，赶紧走。你说，那钱是不是你拿了？我没拿。你当着袁警官的面，你还不承认是吧？不是，你怎么就知道是我拿的呢？你领一个女的回家，把一个外人往家里领，你不怀疑她，你还报警？你怎么知道我把一个女人领到家里边来了？啊，这钱就是你拿了。袁警官，你看看，他知道我中午领了个女人回家了，他肯定，他回来过。你可得说实话呀，这可是偷盗行为啊，而且数目还不小。袁警官，我这偷家里钱，这不能叫，这叫拿吧？这个，是拿是偷，那你爸说了算，你说了不算啊？怎么着，你还想再进去一次？不是，你说你偷，你拿钱干嘛去了？救人，救谁？小孩儿，哪小孩儿？我不想说，我说的都是实话啊。那你这么着，你当着袁警官的面，你给我打个欠条。写上，还款日期。有钱还你不完了吗？那别，你还是写上吧，写上。那你说。那你这么着，你一个月还我500。不是，就不能一块儿还清吗？你别写，那都等到猴年马月了，你还是那一个月还我500吧，你写。五百。签个字，你给我担保一下，老周，不是你有完没完？这关是袁警官什么事儿啊？行了，不就签个字吗？行，我签。哎，干嘛去你？挣钱去。这个字儿我可是签了，我替你担保了啊！从现在开始，你每个月啊得还你爸钱。行了，成了。袁警官，这个井没有压力它不出油，人没压力它轻飘飘。哎呀，行了，我所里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那行嘞，辛苦你了，袁警官。劳驾你了啊，麻烦你了。行了，留步。哎，袁警官，你慢走。哎呀，慢点，你把它放下来吧，别再摔着。阿婆，你还想骑吗？想。你还想骑？走了。哎，小心着点啊。注意脑袋，这儿，注意脑袋啊！看脑袋，好嘞，过去了。
大志，我谢谢你。哎哎哎哎，燕子，咱喝慢点啊，你喝的有点猛了。你看我这一口没沾呢。第三杯。大哥，要不是我亲眼看，我自己都不相信。赶紧说，过成一家人了。一家人，啊，看着可甜蜜了。前段时间，他们家孩子生病了，这不住院刚回来。哦。哎，大哥，你说他们是不是已经……我跟你说多少次了，咱们是干什么的？咱是专业的，你要敬业。不是，你不是也说长得挺好看的？好白菜都让猪拱了吗？他还说，本来就让猪拱。燕子，我一直有一个问题，我想问你。我知道你要问啥。我老公叫张华。那年我刚到这儿，四处打工，经常被人欺负。可每每这个时候，张华就会出现，为我出头。一来二去的，我们就有了感情。刚开始他对我挺好的，什么都依着我。结婚之后，我才发现，他是个赌徒。就连刚开始那些来骚扰我的人，都是他安排的。你说我是不是很傻？发现这些以后，我就想离婚。可是正当这时候，我发现我怀孕了，他不同意离婚。我就想着，反正他也不回来，为了孩子就这么凑合过呗。后来他就消失了，留下了十几万的赌债。大志，你知道你那天出现在病房，我真的，当年
大白天我家躺着，也不去找个工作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要是不找工作，你怎么还我钱？袁警官可是做过担保的啊，你别赖账你。回去拿点东西，一会儿还有事儿，就这说吧。二哥，冤有头债有主，那钱是她老公欠下来的，你不该逼那孤儿寡母吧？怎么着，你看上去了？英子不要了？我正帮你找着呢，你别误会啊，一码归一码。别给我来这个，她老公跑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找她找谁啊？找你，你接着。接不住，成什么大个来着？他们是真没钱。二哥，我求你了，你放过他们吧。你是真把自己当盘菜了是吧？你已经坏了我的事儿了，你知道吗？念在以往的交情上，我不跟你计较。但是你要再掺和，再替他们出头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下车。别擦了，擦了他们还得洗。你把阿福交给我吧，我看着他，你上班去。不用，我自己能应付。你能应付，阿福能应付吗？他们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你想吃什么？一会儿叔叔给你买的。皮皮蛋。皮皮蛋。鸽子，想看吗？想。等着啊！谁的孩子这是？爷爷好。啊。哎，问你呢，这谁家的孩子？放心吧，我没拐别人孩子。废话，这不是。当保姆了。保姆也不用男的。叔叔，这鸽子能飞吗？想看吗？想。等着。看着啊。Thank you.
哎，浩贤，你在哪儿？怎么这个饭店怎么关门了？不是关门，是准备转让了。转让了？开的好好的，怎么转让了？我那老乡他不想开了，我一下哪有那么多钱给他呀？你在哪儿呢？我去找你去。我回老家了，等饭馆有了消息，我再回来。哦。那什么，喂，哎哎，喂，哎，得再麻烦你两天，不麻烦，怎么会麻烦呢？反正我也没事儿。那也不能耽误你找工作呀，总这样也不是个办法。过两天我就带他找个幼儿园。早该找了，孩子总一个人不利于他成长。你干嘛过两天呢？今天我带他找去。还是回头我带他找吧，不能再给你添麻烦了。你上班去吧，等我消息。来，拿着。老婆。带你吃好吃的去。你想吃什么？放心。啊！我说呀，我这两天呢，我打算咱俩把这个饭店给怼下来。你都这么大岁数了，还折腾啥呀？是，你要说这个开饭店管理，那我不行，那是肯定岁数大了。但是我跟你说啊，这个饭店我就是投资，全盘由你来管理，就凭你这个手艺，咱肯定能赚钱。那你得赶紧跟我那老乡联系一下。听说这两天他正和人谈呢，那联系是你联系还是我？那你联系吧。他说要撤摊子，我们之前吵了一架，哎呀，我不好回头再找他。那行，你把电话给我发过来。嗯，行。哎呦，大爷，实在对不起啊，真的这车是撂半道上了。没想到他能出这个问题。这车跟人是一样的，车坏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出毛病。是啊。来下。是吧？还有工具吗？你是修车的。你帮我看着孩子。试试。老板，车修好了。怎么了？车修好了。好了。哎哎哎！哎，谁修好了？他修好了。哎，哥们，哎，等等。感谢啊，太感谢了！哎，对了，你说个数，多少钱？不费事儿，算了。哎，老板，你们这儿还缺人吗？送走了，对啊，我也没说今天不来啊。一个大小伙子带个孩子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这算
那也得有人要我呀。没影的事儿。今天帮我看看孩子呗。没空。我找到工作了。报道去。真的。孩子交给你了。哎，这是最后一次啊！我们这里是按季度收费的。一个季度多少钱啊？学费加上杂费，一个季度算下来是6000块钱。哦，能不能按月交啊？这恐怕不行。您今天打算报名吗？我想想。要报就快点，咱们这个社区名额还是挺紧张的。哦，那就报，报。今天啊，还是真多亏了你。你要想到我这儿来啊，我肯定是欢迎。这车天天在道上跑着，难免啊，会出个什么这个。故障，有个修车的跟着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我一定来，老板，我明天就能上班。不着急，想好了再来。我想好了，老板，您能不能预支我点工资啊？多少？4000。行。你呀，打个欠条，顺便把这个合同啊也签了，一会儿就去会计那里。行了，明天就来上班吧。老板，那我先走了。走吧，走吧。老板。有件事儿，我得提前跟您说一下。嗯，说。我进去过。谁年轻还不犯点错呀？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那我走了，老板。走吧，走吧。这学生一个都没留，大福呢？大福呢？抓紧时间把房卖了，替我把债还了，否则呀，这辈子你再也别想见到阿福了。那房子不能卖啊，卖了之后你跟阿福……你是我什么人啊？我先不跟你说那么多，你只需要知道，阿福回来了，房子不用卖了。钱呢？钱都在，一分都没少。